进来。子夜，婆婆，谷主，霍七公子已经离开了。他没有搞清楚七叶明之的事情，是不会轻易离开的。是不是你们又多嘴了？哎，药炉外晾晒的鸡血藤，你们收回来了没有啊？我们这就去收。婆婆护着他们，倒让我像个坏人了。他们知道，你是不会为这种事情责怪他们的。你是不是还在生霍公子的气呀？气什么？他不明情况，胡言乱语，不跟他一般见识。你这么想就好，忧怒伤身，能免则免。霍七公子知道，当时情况危急，你是为了救他，无奈之下用了七叶明之，所以呀，他想亲自跟你道歉，但是我怕你见到他生气，所以就让他走了。无需他来道歉。你是怕霍七公子知道七叶明之被用，联想到那张药方是吗？有些事啊，真相不说出来，是为了那个人好。事情已经过去了，我现在只是担心我的银灵簪还能不能找到。那就出去找找。薛谷主，你为何在此处啊？我是来找东西的。薛谷主也在找什么东西吧？不如我跟你一块儿找吧。你很闲吗？我这不是想着两个人一块儿找，或许能更快一些吗？你若是能闭上你的嘴，也许能寻得更快一些。那只能请薛谷主点上我的雅穴了。霍公子，看来你不仅喜欢赖账，还真是厚颜无耻。可不是嘛！只有我这样的厚颜无耻之人，才能受得住薛谷主的心狠手辣呀。我心狠手辣，也比不上你的油嘴滑舌。对，你说什么都对。哎，薛谷主，我该不会又惹你生气了吧？我刚才说你心狠手辣，只是为了缓解气氛，并不是有意的。薛谷主，薛谷主，薛谷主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风雪马上就要来了，山里的气候瞬息万变。刚才你说几句话的功夫，这风雪已经越来越大了。若再不赶紧走出去，我们恐怕会被困在这儿。糟了，恐怕已经走不出去了。前面有一个山洞，咱们暂时去那儿避一避。好，慢点儿。
你做什么？啊，我还以为你要像在温泉池一样再给我一巴掌。方才你是替我遮挡风雪，事急从权，我自然明白其中的道理。原来薛谷主也是会讲道理的。脱衣服。这又是什么道理啊？把衣服脱下来给我。还真是一点都不客气。你吃了七叶明脂，一时半会儿死不了。是宁婆婆告诉你的吧？你来这山上，8、9成也是为了帮我寻簪子。你连这个也知道了？在药师谷帮你医治时，将你身上的物件悉数除下。霍公子身上可谓一件值钱的东西都没有啊，有什么值得你前来寻的？嘿，薛谷主还真是体察入微呢。你还不如直接离谷呢。我要是直接离谷，就不会跟你一起被困在此处了。这如此一想，我倒是觉得挺庆幸的。有我在，或许能帮得上你的忙。我是觉得，每次遇见你都没好事儿，这次又被困在这风雪之中。被风雪困在此处也是受我连累，欲加其罪，何患无辞啊！你这张聒噪的贫嘴，才是何患无辞。我要是不聒噪，如何跟你解释清楚啊？是，七叶明脂一事，的确是我冲动了。抱歉啊，我误会了你。七叶明脂一事，我本不该瞒你。这倒不像是我认识的薛谷主，要像往常，肯定又会说一些又冷又硬的话。你还是别张嘴吧。这嘴今日我是张定了，我必须得跟你好好解释解释，这误会是如何产生的。是狮月派掌门跟我说，你要拿七叶明脂救心上人，我肯定误以为是另有其人啊。这如此想来，肯定是他有什么误会。知道了。这冰天雪地的，你上哪儿去找那柴火？外面的风雪是否小了一些？现在外面天黑了，风雪又大，你就安心歇着吧。你是担心宁婆婆他们冒险出来找你，他们知道我出来替你找簪子，
说不定也能想到我们会偶遇，互相有个照应。放心吧，谷里有宁婆婆在，